就是在1950年代以前，可能一部分是因为白色恐怖的关系，大家比较不敢去碰触到某一些题材。啊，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冷战开始，然后这个美元进入台湾，台湾社会有很大的变迁。好，以前的艺术家很多，大家都是追逐一个当代的一个市场或者一个时代的一个潮流啊。但是我觉得林先生他非常坚持的，用从他的这个生活体验认识土地，然后把它表现出来，非常难得。而且他表现了这个台湾人的那种本质哦，因为我们一般以前看到民俗版的画或者民俗图画或者是一些农村生活嘛，那个大概都是很残破很悲惨的，就好像那个早期那个戏剧里面演压那个什么那个悲女的，就是反正做了下女的弄东西台湾人，然后讲很土的台语啊，其实你现在没有，我觉得从他的作品里面你可以看得到那种台湾人那种韧性啊，就是说他们即使生活在一个很贫困的这个环境里面呢，他们还是那个很乐天知命啊，而且也会尽量的表现了这个他们本身的才气。林先当然就不用说了哈。经过评选，第六届台南文化奖得奖者是艺术家林志兴。30号举办颁奖典礼，由市长李孟英代表全体市民亲自颁奖。林志兴老师，他是一个全方位的艺术家，那么他的艺术成就可以说是已经到达登峰造极。他不只是油画版画，他也运用各种的媒材，包括玻璃包括这个木刻等等的各式，还有包括胶纸陶哈等等的媒材来展现他的艺术创作，不断的求新求变来实验哈。那我想在他最登峰造极的刚刚讲的，包括娘妈咒包括这个芬芳宝岛这种巨型的大幅的作品可以说是已经是这个让后辈哈难忘其项背哈，所以是可以说是实至名归。那第二个，他长期致力在本土文化的这个阐述跟保存啊。那我想，刚刚林老师有特别提到，创作的很多是1950年代那个淳朴的台湾的那个年代，包括台湾的这些山川美景，包括我们的人文可以展现我们先民应该还没有到先民哈，我们的这个在那个年代我们的同胞们的这个。这个坚毅的吃苦耐劳淳朴的这个精神啊，那我想这个是非常令人感念令人怀旧的一个年代啊。在那个年代应该是鼓励大家从基层干起，不要计较薪水啊，应该是不会被骂啊。那在那个年代鼓励大家平常时做事情爱有一个存着做功德的心啊，我想也不会被骂啊。那那林教授、林老师，他的作品，就勾起我们台湾，那么淳朴的民风，大家坚毅、吃苦耐劳的一个民风的一个怀念啊。那我们也希望，这样的作品，真的能够呈现台湾的精神。那第三，我觉得，林老师，他可以说是艺术拓展、艺术外交的一个先锋，那么，他的作品，不止在国内知名，也名闻海外。所以这几年在世界各国，包括欧洲、欧美、日、中、韩哈，都有相关多的这个展示哈跟这个展览。那么我想也透过这样的机会，把台湾这么宝贵的文化，我们这么深厚的文化底蕴哈，来介绍给世界各国哈。那我想这个是也是我们外交的这个在艺术外交的先锋哈。那么再次的，我们觉得林老师是我们。不只是台南之光，就像刚邱委员提到的，不只是台南之光，更是我们台湾之光啊！那非常值得我们大家一起来，我们再用热烈的掌声，谢谢他为台南的付出，对台湾的付出。今天有幸，就是过去以来很多的朋友、艺术朋友以及社会给我的鼓励和支持。
还有这次评审员的一个给我的照顾，我得到文化奖，心中感到非常的荣幸啊！所以我要谢谢啊所有的在座的朋友以及这个各界的朋友啊，表示再表示深深的感谢，谢谢给我这个奖，谢谢大家。我爱台湾这块土地，胜过爱我的生命。我用我的牺牲的生命为台湾做艺术的奉献。啊，今天谢谢大家，谢谢大家的关怀，谢谢大家。